大家好，我是中山物理的杨俊祥。我今天要来讲解是磁性还有磁流体。先从磁性讲起，磁性最常见的有3种，就是铁磁性、顺磁性，还有反磁性。铁磁性就是我们最常见的磁铁，就是属于铁磁性的。然后铁磁性就是外加一个磁场，然后在拿掉的时候，它自己本身就会保有那个磁场，然后自己会发出一个它自己就会发出一个磁场来影响别人。然后最常见的铁磁性物体就是有铁、钴、硼、镍。在我们讲顺磁性，顺磁性就是就是当有磁场靠近的时候，它会从散乱的排列变成顺的排列，然后它因此就会被磁铁或是就是磁力会被磁力线吸引。再来是反磁性，反磁性也是原本是散乱的排列，然后外加磁场之后，它会产生逆向的排列，然后因此而被排斥。再来我要讲的是磁流体，磁流体就是我手上这一团油油的一团像果冻的东西，然后这个就是一个顺磁性很明显的一个物体，就是当有磁场靠近它的时候，它会随之产生变化，然后就是被磁力线吸引。然后就是它为什么不会形成完美的圆球状，而变成刺刺的？就是因为它实际上不是被磁铁本身吸引，而是它发出的磁力线所吸引的，所以才会变成像是这个磁铁上面有一堆线延伸出来的样子，然后被一些线所吸引，就会变成刺刺的。好，然后磁流体最广泛的应用就是用在无重力状态下的热对流，就是利用那个居里温度的原理，让就是温度比较高，就是磁性会减少，然后温度比较低，就是磁性还是就是依旧原样，然后利用这个原理来让它产生就是磁性，利用磁力来让它产生对流。好，谢谢。大家好，我是105级的郑浩轩。我今天要介绍的是磁悬浮。磁悬浮的原理就是利用磁铁同性相斥，然后使物体浮于空中的一个技术而已。然后最常见的应用就是磁浮列车。磁浮列车就是利用电磁铁，然后去通电，然后使得产生磁场，让有那个斥力或引力，使得列车浮于空中。然后磁浮列车的轨道里面有分成2种，一种是像是这个，就是斥力型的轨道，就是红色的这部分是那个电磁铁，然后利用电磁铁之间的互相排斥，使得列车本身可以高浮于空中。然后另外一个轨道是引力型的轨道，就是利用那个红色部分的电磁铁，然后使列车这2个电铁互相吸引，使列车浮于空中，然后借由让列车浮于空中，可以减少与那个轨道之间的摩擦力，使得列车可以行驶得更快更稳。然后另外一个我要介绍的磁悬浮的应用就是磁浮陀螺。磁浮陀螺就是像这个陀螺本身里面有个环形磁铁，像这样子，然后磁盘本身里面有个环形磁铁。然后我们将陀螺放置于磁盘中间，然后给它一个角动量旋转，然后将它缓缓拉起，找一个斥力与重力的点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浮于空中旋转。然后，因为在空中的那个阻力比在地面上还要来得小，就是空气阻力会比那个地面摩擦力还小，所以它在空中旋转的时候，时间会比在地面上还来得久。我的报告到此，谢谢。
大家好，我是中山大学物理系106期的詹雅宏宇。接下来我要讲解的部分是地磁感测。关于地磁感测，有没有听过所谓的电子罗盘呢？电子罗盘内有许多感测磁场的小，借由计算感测元件的电阻变化值，我们可以清楚地得知外在磁场的大小以及强度以及方向。那么借由电阻对磁场的变化的改变的灵敏度来分，从低到高，我们可以分成3种类型。第一种类型是利用霍尔效应。霍尔效应简言之呢，就是导体中运动的电子受到外在磁场的影响，受到龙纹之力，然后进而在内部产生电压，进而改变了它的电阻值。第二种是利用所谓的 AMR 是指导体的电阻以及磁场的角度外在磁场的角度会影响导体的电阻。第三种是利用所谓的 GMR， 就是所谓的巨磁阻效应，借由磁性以及非磁性排列互相堆叠之后，外加的磁场强度就算非常的小，我们也可以得到非常大的电阻变化值。由于地磁的强度非常的小，所以我们必须先移除可能会干扰感测的一些外在磁场，这样子我们才能得到精准的地球磁场的强度。得到了地球磁场强度之后呢，我们再看地球磁场在 x 方向以及 y 方向的强度的 tangent 的反函数值，我们就可以知道我们所在地的方位角了。大家好，我是105级的李经验，我要讲的是自旋电子学跟就是磁碟机的读取原理。就是其实电子有一种性质是自旋，它的自旋跟一般的旋转不太一样，就是一般的旋转可能这个转速是一个很连续的数值，它可以是一个连续的数值的变化，0、1、2、3等等时数型。可是电子的自旋不一样，它只有两种可能。简单的分类就是上跟下，然后这个是有实验的，跟 Glash 的实验可以证明，就是电子它经过磁场后会明确的分出上部跟下部。然后这个性质有什么重要的地方呢？就是一般我们电子自旋并不会影响它的性质，应该说它的电阻不会改。可是当有磁场的时候，会造成上自旋的电子跟下自旋的电子，电阻不一样。这个就可以应用在我们的磁碟机。刚刚那个是磁阻的概念，但这个磁阻差异很大的时候，就叫巨磁阻。我们一般磁碟机可以分成读头跟写头，就是它的读取头可以分读头跟写头。就是在写入的时候，我们是用电磁感应，然后我们会把0101的讯号存到硬碟上面，然后当读取的时候，我们用的是巨磁阻效应，就是像刚刚说的，我们会通磁场，然后去改变它的电阻，然后电阻改变就会改变电流，然后就可以读出0101的讯号。那我讲完了。